看那一条鱼游过去了，你看。你慢点，你慢点。没事，你看，果然，它从那边噔噔噔就游过来了。哎呀，这是条多宝鱼。啊，这个多宝鱼，你看，哎呦！别动它，让它游。行。可搞笑了。我收了吧，它翻不过身儿来都。这个还是很鲜活的，我离老远我看它游了。哎呀，身上全粘液，不好抓，只能这样抓了。嗯，这个头还行啊。顶有两斤沉吧，差不多啊。嗯，打点水，一会儿给放起来，我感觉，要不它死了，回家吃活鱼吧。嗯，这还有两条半二鱼。我咋没看到？这不，你看腿，这应该是两条吧？不知道啊，那一条呢？还行，也有可能是一条，除非这个半二鱼很大。哎呦！见证喂，就两个，就是两个。嗯，这一条也很大，两条大的这。对，哎呀，能看见墨，哎，喷墨了。喷墨的，刚刚喷的是水吧？一喷墨了。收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妞妞，今天我们来赶海了。今天天气还挺热的，这视频拍了快一半了，忘了要赞了，大家动动发财的小手给我们点点赞，谢谢你们，比心。我把这扇贝给剪了，你吃吧，这扇贝吃的话我就捡起来。我看，哎，那还一个。扇贝不吃了没？扇贝，哎呀，这是有点缺氧啊，这是。今天有鱼，有八爪鱼，这大的八爪鱼肯定。这个地方水有点烫，哎呀，水有点烫呀。还好，还算新鲜。又有一、二、三。三条鱼，嗯，哎呀，活跃，活了！哎呀，这个吸住了，这个都。这个不会死了吧？看样子有点儿，看摸摸它，哎，活的。快来，你看这是啥蛤蜊？我的天哪，这个头咋这么大？还有扇贝呢！哎呀，这么大呀！这个头吃起来又没有这么嫩了，你看。这是成精了，这是时间长，它长的，快抓！啊，好，哎呦，鱼在桶里蹦了，我一会儿吃活鱼的话，我就把它给找个地方放着啊。嗯，摇起来吧。放在桶里还沉。来这边。哎，你慢点啊你啊。嗯。啊！看我在这边又发现一个。你这半天没收获了，这还一个大蛤蜊，我看到的哟。哎呀，我都转了半个多小时了，在那边。哎呦，差一点，你把脚拿一下。啊，靠近捡了八爪鱼就长大了。对，收吧。看看这个，没有，这还一个大蛤蜊，你看，够大呀。哎，就这一个嘛，自己孤零零在这儿，一个。看这边。就发现八爪鱼了，还是很小的扇贝。小八爪鱼，哎，也不小，这个不咋活了，不活了。还新鲜，可以有点吸力。啊，有，可以，水有点烫。今天太热了。对，哎，快抓吧，还有没？好了，没了，这不还有一个吗？哎呀，拿不过来一下。哎，好，这还一个鲍鱼呀、啊，哎。蛤蜊吗？这个它就露在外边，那我也看见了啊！哇，这个大，你看，这个咋这么大呀？一个得三两。哎，真是，有好多朋友他不信，他没见过这个。哎呀，哎，没有，这里又一个鲍鱼，这个鲍鱼还是红红的。哎呀，来，哦哟，动了。好可爱呀、啊，这小鲍鱼。那鲍鱼壳一般都是绿的嘛，它还稍微带点红。你看这些海凉菜，你看就是有点小，看没？你看全都是。哎呦，你看这一些，再过一段时间我给你采点做凉粉吃哈，行不行？好，那我就放心了，你只要吃就行。我给你拿手机，你两个手大活鱼，但是我不会拍，抓不住核心镜头，视频还不稳。上来就发现两个大海参，前面还有几个蛤蜊，先把这海参给收了。我天哪，哇，硬邦邦的这海参，一看就品质不错啊。
哦，这喝饱喝足了呀，这是吃饱喝足了。哎呀，来看看这个怎么样啊？这个没有刺水，挺可爱的海参刺水，你们见过吗？大家喜欢我视频的，你们懂得，点个赞吧，谢谢大家。哎，掉了一个，一个毛蛤蜊。出来吧，你给我，好大呀！这哎，一个扇贝，哎，扇贝，哦，一个鲍鱼，扇贝跟鲍鱼在一起，这个鲍鱼隐藏的还挺深呢。哎，哦，又一个又一个，你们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在这儿，这个水流就是有点大，有点湍急。哎呀，不细看的话，你们还真是看不出来，像什么？像不像狗那个拉的粑粑？哎了，这个呢，这个品质也挺不错的。所以说，大家来海边的时候，一定要瞪大自己的双眼。哎呀，货很多了，又发现好东西了。海星，鲍鱼，鲍鱼，两个鲍鱼，一个海星，哇！你们有些网友不是喜欢看这个海星的小脚脚吗？看吧，可爱吧？嘿嘿。哎，啊，这个鲍鱼嘞，我两个颜色还不太一样呢，洗干净。哎，就有好几个扇贝在这儿。哇塞，这大口开的，这是在吃东西。你们看这什么？这什么？海螺。哎呦嘞，可惜没有肉，不是不是，有肉就肉比较少。看见东西了没？又一个海参，这海参是被这个石头给挡住了。哎呀嘞，不错啊，又一个海参。我知道一个地方海参比这还多，我看有好多朋友啊，这钉笼好大呀，有好多朋友都想来，最想知道我这是哪儿。我这是知道我赶海的都知道，看我这个视频的粉丝都知道啊。我这是一个养殖场附近，哎，有海参。哎呀，所以说那个地方一个排水口嘛，那老板有时候，反正就养殖这方面哈，我也不太懂，反正老是，反正隔一天就排一次水。海鸥，海鸥，哇塞，丁螺，海参，这个海参是绿的，你看绿颜色的，你们见过吗？哎，这还一个，这个颜色是黄色，有点哈。哦，这个咋这样？这个可以吗？这个不行。哇，这两个海参不一样颜色，你们有知道为什么的吗？这还一个，哇，这个也不一样。这个上面这么多点点啊，你看是吧？这个可以吗？不行，那个就那一个行。哎呀，现在的毛蛤蜊可真是大呀。哎呀，这还一个海参，哇，这个海参真会藏地方呀，藏了这个大石块底下。哎呀，不错，这海参好长呀，这个跟我手掌一样大。哎呀，现在咋这么多货呀？赶海的不多，知道这个地方的，说实话也不是很多。你们看，前面这么多大蛤蜊，哎呀，后边还有扇贝呢。哎呀嘞，这个地方的水啊还是挺清澈的，所以说回家就不用吐那么长时间了。这个好小，不要了吧，太小了。哎呀，这就不干海鸥抢食吃了，这一个，咦，嘿嘿，嗯，哇，哇，哇塞，又一个海参，哦，这个会上一个有，也是有一个这种绿绿的颜色啊，但是它不会刺水，是不是？这个会刚才，啊，这跟个鲍鱼似的，这个长的石头，嘿嘿，这还好几个海星呀，哇，这个海星为什么这样？这个姿势。哎呀，不小，四个海星是吧？一二三四，看着都活嘛，是不是他们在觅食？你看这海带、海菠菜都是他们的食物。
哎呀，应该是还活，小脚脚还在动，就是有点冷。这四个，收了吧，一下收四个，太棒了。